Find those low IGA prices featured on every item. Don't miss it, friends. Join the fun tomorrow, Friday and Saturday during the second anniversary celebration. 想不到他们会让我扮演你，而我好像并没有那么了解你。全国教练会议上讨论下来，觉得你是女排主教练最佳人选。我在美国才刚刚稳定，家里还有一些事情要处理，而且浪浪他。祖国真的需要你，你再好好考虑考虑吧。想不到对你来说还有比我更重要的事儿。老乖，要听大姨的话知道吗？妈妈到了北京就给你打电话。时间差不多了，你别耽误了飞机。妈妈一年呀就放三天假，特意飞回来陪你的，高兴吗？啊？嗯。慢点，看你吃的到处都是。嗯。妈妈，我们家旁边新开了一家快餐店，你去那里上班吧，这样我每天都能见到你啦。想不到，你总爱挑最难走的路。这一路却从没为我停留。Good job, kid. You played really well today. Thanks. What do you think about joining a professional team? 妈妈，妈妈，我毕业以后想打职业排球。娜娜，我认为打排球你还没有很高的天赋，所以很难成为顶级球员。想不到，娜娜，你的人生没有不可能，唯一的不可能却是对我说的。娜娜，你在听我说吗？啊 ，Ben， quick question， I don't really know what to do。想不到。你还是跟年轻的时候一样，总爱接受新的挑战。Wow, Lydia, is it your mom? Actually, don't speak of her. What is she like? She's an extraordinary person. 想不到，时隔多年，你依旧会让一群离家的人找到家的方向。Lydia, the fundraising plan is impossible. Why don't we give it up? No matter the result, you know I'll do my best. Mama, I need you.
想不到我会那么不舍，每次和你分离都不敢回头。到家了，难道多睡了？想不到每次相处都让分别更痛苦，而我却无时无刻不想为你停留。妈妈，浪浪，我毕业以后想打职业排球。浪浪，我认为打排球你还没有很高的天赋，所以很难。想不到我会说你没有天赋，是因为我不希望你生活里只有摔和打。浪浪，你在听我说吗？妈，我收到消息让我在中国女排电影中扮演年轻时候的你，你觉得我可以吗？浪浪，勇敢去做吧，你一定行。你身上有那么多我想不到，但我却越来越像你。你的倔强，你的坚持，你的不顾一切，你的毫无保留，我不一定会像你一样伟大，但我会像你一样勇敢。